写了一本书，叫做《去6·1药局吧》。他说他本来是一个在经营那个药房，只有4坪半的小药房，小小的。后来他成功成为一个经营的专家，而且成为一个企业的非常大的一个经营者。很多人请他，在请他的过程当中，问他成功的秘诀。他说一件事，他说我之所以成功的秘诀，在于所有的事情皆按照圣经的原则而行。下一句，并以感动顾客的感动经营为原则。你知道我们大部分的人会读到前半段会结束。我今天要把这件事情再一次的奉主的名祝福你，你要领受这个恩典。你知道它里面讲到他成功的秘诀，就是他按神的话而行。有很多人会跟我讲说，牧师，我也是按着神的话而行。你看我做事多么的诚实，你看别人做生意1斤当做2斤卖，你看我1斤当1斤卖，还附赠东西给顾客。你看我多么的诚实，你看我多么的勤奋，你看我早上这个8点钟人家还没开门我就开了门，你看他开也不过是9点钟。我要请你记得历代志上第11章第9节，他很清楚的告诉你，大卫日渐强盛，是因为耶和华与他同在。请你听清楚我要跟你说的，当你告诉神我是一个诚实的人的时候，有没有不信耶稣的人也是诚实在经营？有没有？当你告诉上帝我是一个做工非常勤奋的人，有没有人也告诉上帝说他可能根本就不认识上帝，可是他的工作也是很勤奋？可是得恩典的秘诀，强盛的秘诀到底在哪里？是在这节圣经里面讲的最后一句话，大卫日渐强盛，是因为耶和华神与他同在。你知道 Josephine 在讲他的妈妈的病症的时候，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这个过程是这样的，有一个医生看了我的病，结果发觉我癌症。这个人得癌症，结果他的妈妈从医院回到家里面之后做了什么事情？倒在地上，有没有？然后呢，或者是每天去看不同的医生？没有。他的妈妈回到家里面，让大家知道我得了癌症，然后把经文贴在墙壁上。耶和华神，你的名叫做耶和华耶和华拉法，医治的上帝，我奉耶稣的名，神医治我。他又贴了第2节圣经，上帝是拯救人看顾人的。第3节圣经，他每一天就在念那些圣经，然后每一天为他的事业，为他的身体祷告。一个人得癌症，基本上能活多久实在不知道，可是他的妈妈却做了这样的动作，让所有的人知道我得了癌症，可是我仍然为我的身体祷告。请你听清楚，大部分的人知道有一位上帝是医治人的，我们大部分的人都知道有一位上帝会医治人，我们大部分的人也都知道有一位上帝愿意帮助人，我们大部分的人也都知道上帝喜乐我们有一个美满的恩惠的家庭或者是事业。可是请你记得，从你知道神是一位帮助人的神，到你知道感受到他是一位帮助我的神，中间是有距离的。你得恩典的秘诀不在于你是一个诚实，你的诚实也会得到神的奖赏，你的勤奋也会得到神的奖赏，因为圣经是这样说的。可是你知道，如果你要超越在这个方面，我要求神恩待你，你要寻求耶和华神跟你的同在。我知道有一位神是帮助我的神，跟我后来经历到他真的帮助我，这个中间是你必须付出代价，跟神之间有美好的关系的。如果你的生命当中只知道有一位神，天天等着事情发生，我告诉你，你的未来我也不敢想，连我都不敢看，因为你知道会帮助人，跟你自己被帮助中间不是你3言2语可以形容。但是求神恩待你，让你的生命当中可以经历到他所赐给你的人生，阿们吗？所以我很喜欢这节圣经，
但是你要明白这节圣经，他说什么？他说到我们晓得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招的人。没关系，可能被盖掉。我想告诉你，罗马书第8章28节，万事互相效力，不是每一件事对你都有好处，只有对一种人有好处。对哪种人有好处？对爱神的人才会有好处。你说这个代志发生在我身躯顶，看较开的；迄个代志刚刚发生在我身躯顶，看较开的。你看你看较开。你要跟上帝讲，不是看较开的尔。你要怎样讲上帝？你圣经里面讲，你要帮助我，你要帮助人，而我现在要支取这个应许，我要在这个环境当中得胜有余。阿门。因为帮助人的神跟最后要帮助你的神是不一样的。别人的恩惠不一定会成为你的恩惠，但是你要让圣经和恩惠和别人的恩惠成为你的恩惠，你就在这个过程当中去付出你的代价。我相信神乐意垂听你的祷告。阿门吗？再次提醒你，第一个特质是什么？更加的怎么样？我大声来说好吗？预备起，更积极的态度。第二件事情是活在基督里。第三件事情是所以你开始去了解到，如果你的生命当中，你还觉得上帝为什么很多时候我祷告，可是你不听我祷告？我要告诉你，知道他有能力，跟你经历他的能力是2个不同的层面。求神祝福你，让你越来越多的活在那个喜乐还有荣耀当中。同意的说，你按手在你的胸口上面，我也要为你来祷告。不管你的梦想曾经是这样，或者是那样，神有他的方式，直到那个梦想成就的那一刻之前，他是不会放手。就像我跟你讲的那个姐妹，神从来都没有忘记她生命中的梦想。这个过程不容易，但是回到主的面前，因为你要经历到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你生命中常常追求的福分，会使你享福，但是却让你有忧虑，因为你自己建构出来的王国，要靠你自己来维持。有一天你可能不在这地上，所以你会担忧你的家。因为你的孩子没有被交在主的手中，你会担心你的丈夫和你的妻子，因为这一切的环境和这个家都建构在你的脑海之中。可是如果你愿意把你的家和你的环境，把你的事业交在主的手中，那么主要告诉你，你所要经历的是超越次好的恩典。按手在你身上，你先为你自己来祷告。